我是可以，但我有原则。人的生老病死是自然规律。但是你可以逃过生死。没错，我的确是一个特例，但这并非是件好事，你知道吗？大周哥，大周哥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你把我也变成这样吧，我不老不死的陪着你，这样不好吗？